我说打的流不是东北话吗？他说是专业术语，就是打的流。无知是方言，是不是？我也觉得是，我知道是天气黑，他就硬搁那挖瞎在那。我就觉得那个医生是不是不太专业呀？他在哪学的术语呀？多兰顿，行。敌军还有三十秒到。那打的流搁南方，那没一个人能听懂的，我感觉。谢谢走马，谢谢婉婉，谢谢胡同的烟花的办卡。对，苏叶应该是。谢谢对 A 舒怡宝贝的办卡。还真的是医生吗？哎呀，这是小诊所啊。我在想，不是那么特别专业，也很正常。打了三天的吊瓶，你都没好，是不是那药不药不太对呀、啊？我们不查了吗？打吊瓶，吊瓶也有，打滴流，打吊瓶，吊水，打点滴，输液，反正都有。还有一分钟开奖了啊！一个饭卡跟谭宇文的抽奖了。你学个小儿子跟我打，我可愿意跟你打啊！谢谢不翻身的嫌疑君，谢谢南宁汉的赋予树的班卡。还有三十秒了啊！谢谢爱吃肉的胖子，谢谢帅帅的韩神。也去我就不去了。谢谢大马猴套大马猴的马猴，谢谢渣男才爱看直播的办卡，谢谢凯旋日亏150000。我们主要就跟着大树推吧，主要是压他补刀啊，抽一下，让我来抽一下，一过来 W 住，抽一下，再。行为只要一个 Q， 哎呦我炮车，抽一下，反正我们不费蓝，他费蓝，晕住，抽一下走，蓝枪来了，不打了，停停，不打了。对，你就来回晃啊！对，你就来回晃，你晃吧，晃我看你晃到啥天儿。谢谢南宁汉粉丝的大火箭，祝老板年年有余，岁岁平安。那个什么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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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是那个天天长一厘米，前面是啥？永远十八岁，越来越漂亮，天天长一厘米。打了蓝枪一个伞，还可以啊。过年了，四分钟了，可以了吧？五分钟了，这有点干扰我，那啥了？没有反省，36.9。行呗，哎。别急啊，兵剑多，先攒个怒气。一过来 Q 一下，一上来 W，W 哎呀，我是 W 小兵，你给我死啊！我 W 小兵了吗？还是怎么回事啊？他升了点，还好我们的点炎伤害够啊。我跟你们说啊，在钻一以下。不要带闪，不要带传送，没什么用。除了银马带传送以外，其他的尽量是别带。因为你带传送，你指不定队友也崩，没啥用。你就带点盐，就打自己的路，你都不用去管他们。
确实是啊，老有兄弟在传送其实没用，再一上来 W AQ 慢慢跟他耗，我们也不求杀他，但他也杀不了我们，我们回复能力比他强太多了。刚才这个车不用 W 补应该是补不到了，哎，直接越过来，铁刺鞭插个眼儿，引一下，让我少吃一个兵。AW A 一过来 ，A 再一开大招，平 A 铁刺鞭 ，A 接一个 Q 先死。你说你个四级的蓝枪，你能打得过我七级的鳄鱼？我大不大？嗨呀，害怕了吧？害怕就对了。你这波收线你还得死，我看你敢不敢收。我再谢一下老板吧，刚才没谢好。行，再谢一波。谢谢老板，祝老板节节高升，年年有余，岁岁平安，永远十八岁，越来越漂亮，天天长一厘米，迎娶白富美，走向人生巅峰。完了，我要死了。哥哥快跑，你能回头晕他一下吗？晕我不死了吗？不能回头，一定得跑，就一直跑。哎，亮个牌儿，你还追呀？呜、买个皮鞋。清晰术啊，起风的秘籍，我说呢，一铁四边接扣一过来 A 接啥嘛溜，不一定能打得过，但是可以一直干。小兵回血，把他大给他打出来了。这波可以越塔杀，教你们一个连招，无缝连招啊。什么是无缝连招呢？就是没有后摇的连招。W 没有后摇，注意看，先摁波浪键，这波他要走，那就走。谁来了？马尔大哈，他俩都打不过我。这虚空先知不知道要干什么，来让他俩杀，嗯，站在这里让他俩打，其实都不用害怕。嗯，不能连招了，这小子血回上来了，那不行了，扣一下。慢慢耗，一上来抽一下铁刺鞭，直接拆塔都不用管他，直接拆不用管他啊，根本不用管他。你的兵爱补不补，可以让他滚，没关系。好，直接开大招，闪现 W A 铁刺鞭接个 Q， 蓝枪死了，平 A 一过来，平 A。再哎，穿死，回个血，嗯，那马尔扎哈来我都没害怕呢，一个小蓝枪过来，
这波打完以后，我们已经无敌了。现在不来五个人是打不死我们的，知道吧？不来五个人，我们是死不掉的。EQAW 铁丝鞭 A 一过来捆我，没用，我溜了。晕！这波啊，这波是 buff 转移，学到没？让人给我弄到塔下了，哎呀！五个人，五个人能杀我，不来五一个人能杀，五个人杀不了。看看下件装备来个什么啊？死亡之舞，死亡之舞，可血战斧，血手。反甲加振奋，无敌了。这个大树啊，我看这双 buff 是不想要了啊，要吃我的塔皮。找到他，晕开大招 A，A 接个 Q， 我们二速还往前追，他一速还。不过这玩意儿是真肉。一过来 ，W 晕住，可血战斧平 A， 小法师快过来，我不追了，我不知道里边有没有马尔扎哈，你知道吧？他早点过来好了。哎，这玩意儿是真能跑啊，真肉啊！咱们不像那种其他英雄追击比较厉害，你知道吧？这玩意儿追不死。这一个阵又击飞又击退的，还带减速。是他野怪。可血战斧 A 滑溜，一上来接个 Q， 一走，几个人啊？我们可以无限跟他耗血。打破这可血战斧，接个 Q， 一走，再，哎，没遇到他吗 ？Q 一下。炸不着，哎呀，炸着了，来、哎，你别叫人，你也别给老哥塔下一直待着，咱也没意思，我走了。他应该是叫人去了，咱不打了。哎，我溜了，压了他将近一倍的刀，一会儿红我们还能拿，哎呦，我气死他。拿个红去，直接闪现晕，和血战斧给大可以，还骚气，一上来晕住，再一 A 红怒 Q 死。狼人来了，先可血战斧，哎呀，没摸着，都摸着了，可以晕住了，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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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不行啊，这不行，这不行，回去把他红收了，
来，咱俩把峡谷打了。你拿吧，我不拿了。拿这玩意儿没用。你咋不挠他呢？啊，他有伞，我估计挠也没用。回家了。六点九。先来血手吧，先来个血手。没黑切不行，谁跟你说的呀？把中路马尔扎哈给他杀了。哎呀我天哪，先 A 一下滑步的晕度， AQA 和解战斧一下 A 一死，我携手还没触发呢，给我杀了，死不了应该。啊，这玩意他打也太疼了吧，是因为没有护甲吗？天哪，这不给我挠死他？那狼人大招是留着下崽是不是？狼人啊，狼人这大招就没用过。防御塔出不进了，大龙啊，小龙，小龙可以要，我马上到，我们直接一波三连跳弹，晕住 A 出，直接上来啊。我看你们谁敢杀我，和我追着五个人跑，晕住，你这大树就知道追我是吧，这命捡盐没捡上问题不大，你看我猛不猛，我一人追五个人，给我晕住，可血战斧，黑切，黑切能有这效果吗？我一人追五个人跑，就是右，哎，就是右，小黄毛是不过来了，这边可以干，专注收一下一走。哎呀我天哪，杀我三星可以了，我一个 Q 杀我，我狗给你们杀了，还杀我，我看谁能杀得了我啊，
好，挖走了一过来 A， 再一二段啊，红陆军一个 Q。哎呀，还哈我，又不又？我红陆 Q 可写战斧，直接打满。回家了，先来个死亡之舞，咱再来个振奋。振奋涂完再出个反甲，哎，还有减伤，还有护甲，也可以出九头蛇，但有点脆，不行，我就得右下来。黑切也行，还是反角啊。我让你们五个人打我20秒，你能把我打死就行，行不行？一上来晕住 ，Q， 和血战斧，给我往前冲。一上来晕住红度 A E A Q 死，够越塔来。杀我 ！A 红怒 Q 和血战斧 ，E 上来晕住，再 E 一个平 A 给个五杀 ，Q 一下。哇、哦，这不行了，这！我快快快，给个五杀，给个五杀，给个五杀，不行了。这不行了，哎，这没有回血手段了，这得溜了。妈个辣别死啊！这波还可以打一波，算了，我先回家吧。谢谢在非洲的前期的飞椒。谢谢前期的飞机啊、哦、两个感谢。小龙，我看谁敢动这条龙，我死前巨鳄。他昨天就说了，这人好像两天都在。打我！谁敢打我？谁敢打我？给我往前窜！我还没发力呢，你们就都倒下了。就是这么又。